了全村的希望。小鸡点头，示范一下。哇！哎。哎，还分2段啊！好久以前，看，能上得走，提莫。哎，你后面带的那个大神怎么也推车呢？穆大神。哎。你看，后面那个喷石都来了，你看，不错，向大神灵学习啊！哇，你看人家还帮你拍拍手哎，继续啊，好像不是很累的感觉。哎，就这么停了，这么愉快。本来人家不累的，被你讲就累了。